Hello， 我是 Rachel。 有時一大班人 gathering， 除了可以出街食之外，都可以叫一些很豐富的外賣，就好像這個外賣海鮮粥底火鍋一樣。這個粥底火鍋是六至八人的份量，材料很豐富。打邊爐之前可以在火鍋上面蒸海鮮，包括有鮑魚、花甲、青口和海蝦，款款都很新鮮。好香啊，即刻試一下先。鮑魚爽口又不會暗喎，個青口新鮮又肥美啊！海蝦大大隻又彈牙，食完海鮮就試下呢個活蟹瑤柱粥底啦。個粥底好鮮甜好綿啊，而且仲有好多乾瑤柱添。事不宜遲，即刻打埋邊爐啦！咁多材料，一於約埋三五知己食個飯啦！Yoo-hoo！